你根本就不爱我，你心里面就只有工作，工作空档中打个电话给我也不肯，每天抱着烂笔电跑来跑去。宝贝啊，那部6000可不是什么破笔电啊，它搭载 Intel Core i5的处理器，多执行需要架构呢，让你开再多的应用程式都很流畅。还有什么呢？它还搭载这个经过一一优化的Win7的专业版，可以干嘛呢？让你省下开机时间达50%的开机时间啊！完全只要多久呢？只要50秒啊！宝贝，你跟我说，我到底哪来的空档可以打给你呢？那你出差坐高铁的时间总可以打电话给我吧？宝贝啊，冷诺6000，它搭配的是6C的长效电池，加它独特的省电模式呢，就你找不到插座，在工作3-4个小时以上都不是问题啊！宝贝，你说我哪来的时间可以打给你啊？好，我不跟你吵这个，那我要照我上次去玩的照片。好，为什么连插个 USB 都要输入密码？是 Pollock， 我用了 Pollock。除了 Pollock 之外呢，6000还搭载了指纹辨识和最先进的人脸辨识。宝贝啊，你在干嘛啊？我在帮你的电脑灌病毒啊，让你重灌，把你的工作资料通通杀掉，这样子你就可以不用工作啦，就有时间陪我啦。宝贝，你不知道了那B57里 One Key Rescue System 吗？就算中毒无法进入系统，只要按下这个按钮，并连上网路，一点外插网路线，无线网络也可以哦。找魂经北到凹，经由线上扫毒，完全不需要格式化，资料通通还在呢。啊，好烦哦！那我要扔掉它。宝贝不要，白费力气啦。冷诺670搭载了 APS 硬碟防护技术，它提升了4倍的防撞系数，而且呢还能避免磁性的损伤。而且就算整台笔电摔到烂，只要8000多，就能整台修到好或是换新。所以宝贝啊，可以冷静的听我说句话吗？冷诺670因为散热太好，用再久都是冷冰冰的，不像你的手牵起来这么的温暖。讨厌呐！再跟你说一个秘密，老板看我绩效很好，我升职了。哇，好棒哦！所以宝贝，不要生气了。冷诺670搭载了2G 的独显，还有15.6寸的大屏幕，看我们是要一起看电影还是玩游戏，都很适合哦。不要在家还一直玩笔电呐，不然我看你先帮我捶捶背吧。说到捶背，专业就来了哦。冷诺670，2.4公斤的重量，拿来捶背也很刚好哦。这家伙。Lenovo V570带你走向人生胜利组的胜利机，原本市价37900元，新压直卖29900元，再折2151元新台币，带上创建4G 记忆体，罗技无线光学鼠，再帮你免费升级至Win7专业版，一共再省5951元。买电脑就是要找新雅。